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您收看小马视频，我是小马。今天呢，继续给您分享 AWS ELB 的课程哦。今天呢是第8期。不过在给您分享课程之前呢，首先我还是先感谢一下能够开通我 YouTube 频道会员的朋友们，您的支持呢是小马一直做下去的动力哦，真的是非常的感谢。好，那咱们进入今天的主题吧。什么内容？大家请看我的标题。注册警报监控 EC2 的运行情况，对吧？到上期为止，咱们后台呢建了3台 EC2 的服务器，对吧？这些服务器每天正在运行，没有任何的问题。突然有一天，有一台服务器启动失败了，报错了，该怎么办？咱们应该做一个系统的监控，一旦服务器出现故障，应该让咱们网管知道，应该给咱们网管发一封邮件，发一封短信通知网管，服务器出错了，赶紧处理，对吧？别影响公司的主业务。这个呢，就是今天咱们要做的工作，咱们马上开始哦。好的，咱们先看一下今天的知识点，就一个系统运行的监视，咱们呢注册警报监控 EC2 的运行情况，好不好？咱们马上开始进入实战演习的部分哦。咱们呢先看图说话，咱们还看这张老图哦。大家请看，今天我假想的内容是咱们后边这3台 EC2 的服务器，其中一台比如说关掉了，shut down掉了，那么该怎么办？系统呢就应该报告网管，赶紧处理。今天呢咱们就模拟这个动作，好不好？ OK， 那咱们回到咱们的课件。该怎么做？我准备分4步给您完成今天的工作。首先，咱们呢开启每一台 EC2 的详细监控的功能。如果不开启，它每5分钟给咱报告一次状况；如果开启的话呢，它每1分钟给咱报告一次状况。咱们一定要在生产环境中开启啊！虽然这是一个收费服务，但是也要开启。然后呢，咱们编写一个警报干什么？监视咱们目标组中的 EC2 实例的健康的数量。好不好？比如说咱们后台有3台，那咱们就监控它，你必须得有3台，如果没有3台马上报警，好不好？咱们要实现这个监控，同时干什么？大家请看，我设完警报之后，我呢就停掉一台 EC2， 我手动停，对吧？其实在咱们真正的实战环境中，可能出意外会，比如说这个网络状况，比如说这个系统更新失败，比如说重启动失败，对吧？它会自动停。今天呢，咱们模拟出现故障，咱们手动停一台服务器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咱们确认警报是否真的发生，确实通过邮件的通知伞。今天呢，咱们就完成这些个工作，好不好 ？OK。那么接下来在操作视频当中，咱们呢就模拟今天的流程。那咱们在操作视频再见吧。